湘潭新村是吧？秦岭别墅，还有郭文贵的盘古大观，我认为都是因为龙脉而惹祸嘛。这个题我昨天就想说我的看法是吧？但还是忍了。今天有人说这个话题，法轮功网站上也讲了是吧？蔡琴是吧？我跟婚应该那个祸会小一点，所以中国人买房子可得多一个心眼啊。得研究一下这个风水如何。如果太好的话，自己没那个命的话，反而遭凶。那不知道谁发明的所谓的北京中轴线这种，龙脉风水这种说法。网上搜一下就有了那个。我是早就想到，之前不是昨天，更早以前我也想到这个，它那个位置就是处在中轴线，所以说，这个很糟糕。那中轴线上都不可以有人，都不可以有房子，都不可以有人住了。我对风水的研究很肤浅，我认为有那个命，自然就有那个风水，是吧？强求不得。习近平追求风水，我觉得这未必能延长他的统治，是吧？他那个周永康被抓进去的时候，不也有报道嘛？反正好像在法轮功网站上看到，说他周永康也搞风水，是吧？但是时候一到，他还是不是待在他家里面，他家里那个风水搞得很好，是吧？没远，他享受不到。因为你那个命，你那个八字大运不符合那个风水呀，所以你就得到秦城去，你得改一个风水，是吧？他进了秦城，八字才是数，风水是形，好像是不是形？前者是根本数，我忘记掉，我这人很能忘记。前者是根本，后者只是锦上添花。所谓一淫一浊，莫非前定。真是那么回事。我反正觉得，这人生的经历好像都是这么回事嘛。他正好能吻合。刚才我从外面回来是吧？那看见那个又矮又胖的那个老板，王八老板是吧？正好在锁旁边就我这个房间，他是在这个楼的旁边啊。锁旁边店面的门，那个店面好像是什么人在里面，那可能这个店面也是他的。他旁边跟着一个女人，那个女人大概30几岁吧，是吧？跟王八一般高，或者比王八矮一些，是吧？可能因为我这2天的视频，导致王八又想接近我，是吧？我去当乞丐也不可能跟王八啊！这个世界上，最不得了的王八啊！这个世界上，天天惦记着我。估计我进了太平间，还有人来监视，并且来监视的人排着长队，是吧？应该也就那样，是吧？因为，你人死掉了，那是吧？那个没办法了，是吧？你还是等到那个时候嘛，是吧？反正最近这个 coronavirus 实在非常严重，非常严重，是吧？非常严重。还有最近楼上这个人，过去不是天天在叫床吗？天天在叫床，然后后来不叫床了。就老听见，然后就老听见那个女的在咳嗽，是吧？在咳嗽，好像天天都有咳嗽的声音。然后最近这个叫床的声音少了，或者说基本没有了，还是怎么的，是吧？基本是没有了，还是怎么？反正就是，我有听见鬼说，他说这个女人是牺牲品，是吧？牺牲品，那是这么回事。反正习近平、福建王八帮他们吧有权利，什么一切都能摆布。他们认为有权利能够控制一切，没有什么控制不了，是吧？
没有什么达不到目的的，是吧？他不是这个，但是 Corona Y 因为 Corona Y 这个是他那个这个咳嗽咳得非常严重，那现在是不是还在上面不知道，反正好像每一天都有咳嗽，那楼上的，好像那个男的也跟着咳嗽，昨天好像本来只是女的在咳嗽，现在好像男的也被传染了，也在咳嗽了。